老公也结婚了5年了，可是没想到就在我怀孕期间他出轨了，而且出轨的对象就是他的同事。那个时候经常他同事都会来我们家玩，我还以为他真的喜欢上我和我做朋友了呢，可是没想到他居然和我老公有一腿，而我却傻傻的没有发现，一直把她当成我的好姐妹。直到前一段时间，我玩得好的同事打电话告诉我说，依依，看着你老公一点，别在怀孕期间连个老公你都看不住。我就说怎么会呢，那个时候我还没想到那一层，公司里面他们都知道，而我却不知道老公回来了。我还把这个事情说笑话一样的说给他听，老公说，你呀别老听他们这些人瞎说，你都不知道他们八卦得很呢，都是群无中生有的人，你看你老公像那样的人吗？我从来都不干那样的事。老公这样子信誓旦旦地说着，而我却信了。直到老公说他出差一段时间，我问去多久，老公说去个把星期左右。我就问他，你是一个人去啊还是和别人一起去的？然后他就说，我是一个人去出差的。他并没有告诉我那个自称我姐妹的人和他一起去。这个时候我心里已经起疑心了，我就打电话问我以前玩得好的同事，我说他去出差了，几个人呢？然后他说两个人啊，怎么你不知道啊，他没有跟你说吗？我就笑着打圆场说他还没来得及跟我说呢。听到这我就知道老公对我说谎了。老公出差过了2天之后，我就给老公打电话说，老公怎么样，在那待的习惯吗？一个人去不好玩吧，要不我也过来陪你几天，正好我也想你了。老公马上就说，不用了，你说你怀个孕这样瞎折腾干啥，我再过几天就回来了，你也别为我操心了。看到老公把我拒绝的这么透彻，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。我没有想到老公居然在我怀孕期间出轨了，而且还光明正大的以出差的名义带着他去旅游。知道真相后的我才知道，他出轨后竟然谎话连篇，一次又一次的欺骗我，让我都不知道哪句是他的真话。我含泪离家，只希望老公终有一天能够回心转意，不要再贪恋外面的野花。知道我在娘家里等他，我该原谅我老公吗？